先做鲜虾炸馄饨，虾仁、竹笋切成粒，姜末，腌虾仁，加入半勺盐、姜末、料酒、水，抓匀。腌过的虾仁 Q 弹，没有腥味。封上保鲜膜，冰箱内腌20分钟。竹笋焯水，加入半勺盐，倒入竹笋，捞起，过凉水，沥干。20分钟后，清洗虾仁。沥干水分，厨房纸吸干水分，将虾仁切成2段，另外3个虾仁拍扁。再剁成肉泥，调馄饨馅儿，竹笋加到虾仁上，加入黑胡椒粒、糖、鸡精、蒜盐。姜末，拌匀，包馄饨。倒入食油，开大火，加热到放入的筷子冒泡泡，放入馄饨，炸至馄饨浮起来，呈浅金黄色，捞起。同样方法炸第2锅。
馄饨复杂，油温加热到足够高，把馄饨再放入油锅炸至金黄色。尝一尝，外皮酥脆，虾肉鲜美 Q 弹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喜欢就试试吧。